Hello， 各位小伙伴们，大家好呀，我是正正。首先要在这里祝各位小伙伴们圣诞节快乐。你们今天都是怎么过的呢？可以在弹幕里面告诉我。不过在咱们国家，圣诞节是不可能放假的，除非赶上周末。那么大家对于圣诞节有多少了解呢？是不是还停留在圣诞袜、圣诞树、圣诞老人、驯鹿、姜饼人这些元素呢？那这些传统又到底是怎么来的呢？放心，本期并不是就给大家科普一下圣诞节的由来。了解正正的小伙伴肯定都知道，事情远没有这么简单，因为并不是所有的圣诞老人都是慈祥的，而且在圣诞节也不只有可爱的驯鹿，还有一种邪恶的猫科动物正在等待着捕食人类。我相信这些才是你们真正喜欢的吧。那感兴趣的小伙伴别忘了长按点赞3秒钟，并在评论里回复圣诞快乐，我一定会给回复的每个朋友都送上圣诞祝福的。那么让我们开始本期的话题，圣诞怪谈。众所周知，圣诞节是基督教纪念耶稣诞生的重要节日。全世界大约有23亿人信仰基督教。自从公元336年罗马教会开始在12月25日过节以来，圣诞节早就在不知不觉当中超越了固有的宗教意义，成为了世界上最重要的节日之一。其中最不可或缺的就是挂圣诞袜的环节了。其实这个传统可以追溯到基督教早期。传说是这样的：一位名叫圣尼古拉斯的主教是个大善人，他平时最喜欢在暗中帮助穷人，经常将一袋袋金币扔进穷人的家中，金币则恰好落在悬挂的壁炉上等烘干的袜子和鞋子里面。据说圣尼古拉斯还会根据你一年的行为判断，看你是个好人还是坏人。一传十，十传百，就有了圣诞袜里面放礼物的传统。圣尼古拉斯逝世后，他被尊为圣徒，他的名声传遍欧洲，每传到一个国家就会演变出独特的圣诞节传统。比如到了德国，世界上就有了第一棵圣诞树。在某一年的圣诞节，著名的宗教改革家马丁路德穿过森林回家的时候，抬头看到了星星在树林间闪烁，想起了耶稣诞生时满天星空的画面。马丁路德就把此时的情景分享给了家人，于是砍断了一棵树，他往树枝上挂蜡烛模拟星光，这就是圣诞树的由来了。那么如今圣诞老人的传说基本上就是一位身穿红袍、头戴红帽的白胡子老头。每年圣诞节，他驾着驯鹿的雪橇从北方而来，由烟囱进入各家，把圣诞礼物装在袜子里面，挂在孩子的床头上或者火炉前。当这个特别的日子临近时，不仅孩子们会变得异常兴奋，大人们常常也会变得友善而快乐。然而在一些国家的传说当中，圣诞老人竟然有个对立的反派角色，就是克朗普斯。那么他又是何方神圣呢？在欧洲流行的传说当中，克朗普斯被认为起源于德国，一个毛茸茸的黑色身体上面长着布满血丝眼睛的人脸，巨大的犄角从他的头上卷起来，暗示着他有着半山羊半恶魔的血统。这样的克朗普斯其实是很典型的撒旦形象。根据传说，圣诞老人和克朗普斯是同时降临在地球上的，不同的是，圣诞老人会给好孩子留下许多礼物，而克朗普斯则不同，他的任务是花大量的时间整夜整夜的参观房屋。如果看到品行不正的小孩，他可能会把一捆捆的棍子留给这些坏孩子，或者他会用鞭子鞭打他们。克朗普斯也可能将坏孩子扔进背上的麻袋或者篮子里面，然后一起扔进溪流中，又或者他会直截了当把坏孩子吃掉。所以在整个圣诞期间，坏孩子们通常会被大人们警告，如果不乖就会被克朗普斯抓走或者被他吃掉。其实我一直对于克朗普斯的传说很感兴趣，毕竟在圣诞节的美好时光里面编织着这个黑暗又恐怖的传说，想想就很刺激。不过现在我们能够看到的克朗普斯可能就是在贺卡上面摆着各种姿势，又或者刻画成巧克力或雕像。但在阿尔卑斯山区，12月5日是克朗普斯之夜，你会看到许许多多的克朗普斯人，他们穿着毛茸茸的恶魔服装，摇着铃铛和锁链在城里游荡，示意克朗普斯来了。他们恐吓围观者，尤其是调皮的孩子，或者用一捆捆的木棍追着鞭打他们。所以在一些欧洲国家有这样的忠告：要是在12月的某一天晚上，从远处传来了铃铛声，不要觉得圣诞老人来了，高兴坏了，还有可能就是克朗普斯，他是来把你拖进地狱的。就像光明总是伴随着黑暗，天使也往往与恶魔同在。圣诞老人和克朗普斯就是一个很好的例子。但是说起圣诞怪物的话，如果克朗普斯算是恶魔版的圣诞老人，那在冰岛同样有一个恶魔版的喵星人。这个圣诞猫的传说永远渗透在冰岛的圣诞节传统中。可能大多数小孩都没有听过这个圣诞猫，确实没有什么比在圣诞节的日子里有只猫躺在你腿上陪着你刷视频更加舒服了吧？大家先别急着享受，今天正正又要让大家失望了，因为这只猫身形巨大，它会将美好的假日变为黑暗的地
地狱，那你还敢撸吗？相传圣诞猫是个古老的传统，最早以书面的形式出现在19世纪。这只圣诞猫名叫尤尔猫，是巨大的猫科动物怪兽。在圣诞节期间，尤尔猫会变得非常活跃，开始漫游在冰岛的传统乡村，甚至穿梭在各大城镇中。这种生物的大小不一，有的比人大，有的比房屋甚至树木都要高大。它们的眼睛在黑暗中闪着亮光。尤尔猫凭借自己强大的爪子跟锋利的牙齿，就可以轻松地将成年人切成2半。小孩子们就更加不在话下了，能整个吞下去。通常在平安夜，尤尔猫就会从窗户往里面看，看看孩子们是否获得了新衣服作为圣诞礼物。如果有新的衣服，尤尔猫就会满意的走掉。如果这个孩子连着袜子都没有的话，那么尤尔猫就会吃掉他的晚餐，然后再把它也给吃掉。那为何一定要有新衣服呢？其实这种说法也是跟冰岛的一个传说有关的，因为在冰岛有一个习俗，任何在圣诞节之前完成家务的人都会获得新衣服作为奖励，所以这也在告诫孩子们，如果一个人足够努力勤劳，就肯定能得到新衣服，以免受到尤尔猫的袭击。反之，如果懒到连只新袜子都没有的话，那就要乖乖受到尤尔猫的惩罚。被吃掉晚餐还只是小事，最可怕的是你还会变成这只巨型猫的盘中餐。据说这个传说的起源一开始是农场主用来激励工人的，要让他们在圣诞节前加班加点赶制羊毛，参加工作的人将获得新衣服的报酬，但没有得到任何东西的人将会被圣诞猫捕食。随着时间的推移，尤尔猫在大多数情况下都会被用来哄骗孩子们乖乖听话，表现良好。此外，这个传说也在鼓励大家慷慨解囊，互帮互助。那些有钱人就有很好的理由在圣诞节期间给穷人们送上新的衣服，避免他们如果没有合适的新衣服，还能够保住一条性命。然而，第一次听到尤尔猫故事的人，普遍反应是难以置信的，这听起来也太荒谬了吧！一只巨大的猫科动物，它吃那些圣诞节没有新衣服的孩子，那是什么邪恶的虐待狂呢？但是几乎所有的冰岛人都会说这是真实的，因为每一个冰岛人无论老少都知道这个故事。不仅如此，他们还会告诉你，尤尔猫这只巨兽并不是冰岛人每年圣诞期间都要面对的唯一的吃人怪物，它还与一家子超自然生物有关。在冰岛的民间传说中，这家人居住在山洞里面，中心人物格莱拉是一个可怕的巨魔女人，她喜欢吞食淘气的孩子。在圣诞节期间，她会离开山洞，在附近的城镇当中扫荡，寻找任何不听话的孩子。一旦发现目标，她就会进行狩猎，用巨型麻袋把孩子们带回家吃掉。格莱拉最喜欢用大锅做菜，把孩子们当菜炖了，自己享用美味佳肴。她还有13个儿子，以恶作剧出名，他们被称为尤尔小伙子，经常闯入人们的家中，以窃取食物和昂贵的物品，骚扰畜生或造成混乱。然而每个人都有个描述性的名字，以应对他们恶作剧的方式。在这里我讲几个比较有意思的，比如有个孩子叫做敲门器，他就会喜欢在夜里敲门唤醒人们。又比如有个叫做烛台的孩子，会跟孩子们去偷蜡烛，因为之前的蜡烛都是用动物的脂肪做成的，是可以食用的。还有一个叫做门口嗅探器的，它有一个异常大的鼻子和敏锐的嗅觉，用来定位面包。还有一个叫做什么舔汤勺的，它经常偷窃并舔人们的勺子，由于营养不良，所以它非常的瘦。每个尤尔小伙子都有自己的独特的恶作剧方式，他们的母亲格莱拉是冬天和黑暗的化身，它能够煽动一切恐怖的力量，包括圣诞猫也常常停留在他们的洞穴之外。这些超自然生物的出现就是把人类美好的圣诞节搞砸，反之也就是因为这些传说，家人们能够更加团聚，更加有了节日的气氛。那说了这么多，我想大家对圣诞节是不是有了更深入的了解了呢？虽然上述讲的都是一些传说，但是这些传说配合圣诞节当天的气氛，总会让这个西方的传统节日变得更加丰富多彩。那在这里大家设想一下，不同国家的父母在圣诞节当天都会有什么反应呢？美国家长，好了孩子们，如果你们今年表现好，就会收到圣诞节的礼物哦。德国家长，好了孩子们，如果你们今年表现好，就不会被一个叫做克朗普斯的怪物带走。冰岛家长，好了孩子们，如果你们因为懒散，圣诞节没有得到新的衣服，就会被一只大猫吃掉。到了咱们中国家长呢，什么狗屁圣诞，赶紧给我复习去，期末不考出点东西出来，这个年你就别好好过了。也请大家在弹幕里面补充，圣诞节你们的父母是什么反应？好了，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今天的内容有没有让你们感受到一点不一样的圣诞节气氛呢？如果有的话，那我也是非常荣幸的，也希望这个视频可以陪伴在座的所有观看视频的朋友们。其实过不过圣诞节都不是什么大事，也不是说什么崇洋媚外的，在这个节日氛围之下，图一乐也是无可厚非嘛。如果你们觉得这个视频做的不错的话，也别忘了3连加个关注。视频的最后再次祝大家节日快乐。那我是正正，我们下个视频再见吧。